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们来看看这个 Can One。Can One 呢，好像我之前没有分享过，这样我们就来看看一下吧。Can One 呢，他之前就 deadpool 这个 MA200 嘛，呀、，MA200 是一个很关键的一个支撑，或是一个很关键的主力。他 deadpool 之后呢，然后大概是15天。他又弹回去，呀，这个叫做什么？这个叫做假突破，呀，假突破，一个又弹回去嘛，假突破，呀，然后呢，就站上去这个MA20，又转个圈，又回来，呀，回来，这次回来呢，没有跌破这个 MA200，可以看到是这个是青色啊，它没有跌破。Yeah， 然后今天呢，开高走低，一个假的红 K 啊，假是因为它还是比昨天的价钱高少少，所以我个人认为呢，它现在是应该在这个 MA200 有新的支撑了，顶住了呀， yeah， 然后继续往上去，是一个我们叫做 pullback strategy 嘛，就是说我它突破回来再上去嘛，这个是我们期望的东西嘛。现在它已经在这边回来了，又弹回去，这个当然是一个买点啦。如果站在技术分析来说，这个是一个买点，这个是那个什么 pullback strategy 的一个方法。它像现在要看什么东西呢？要看的东西当然就是这个主力线，我挖出来，这主力线就这个，看到吧？这边主力线，这边主力线，多少钱？三块七。现在我们就看它有没有机会突破三块七。突破了之后会发生什么事情呢？啊，一样咯，这个是 low， 这是 high， 这个是第二只脚，就是 low higher low。然后如果还突破这个的话，就形成 higher high， 也就是我是讲的底高头头高，就是一个上升趋势的一个形态呀。所以，都看个人啦，有些人喜欢买在第二只脚，有些人喜欢买在突破啊，这个没有对错的，因为每个人的策略都是不一样呀。他如果有能力突破这个前高的话，它的下一个主力肯定是这个咯，呀，这个是多少钱？3.9块左右，呀，3.9块左右，这个是个很强大的一个主力线，呀，这边有很多套牢盘嘛，呀，如果你是用双剑和 pin， 是双剑和 pin 啊，就是说，这个是你现在看的是，我现在跟你分享的是技术面嘛。我没有跟你讲的就是基本面嘛，基本面的话呢，我有一个阿嘎嘎的这个估值啊，我觉得现在也算是便宜啦啊，有机会的话我跟你们分享那个我怎么去估值呀，也觉得也现在也是便宜了，比较算是便宜价，所以又有便宜价，公司又有赚钱，基本面也不错，技术分析呢又好像说有第二只脚。呀，说基本面跟技术面合璧的话呢，哎，觉得这个好像不错。所以如果你是基本面，通常就是不会卖的哈。就是说这个没有突破的话，它也不理，放在那边，因为它基本面的主要是买在低价，放它一两年啊就可以了呀，所以通常不会卖的。他们想的是卖的时候要怎么去 average down 呀。这个是不同的方法啦，所以看你个人。如果你只是看技术分析，你看到它到某个时候它不可以突破这个主力线，你就要把它卖出去的。这个是技术分析。但是如果你是基本面的话，可能你又有另外一个方法。所以每一个人都不一样，也要看你自己风险的。OK， 这个就是我的 Can One， 我的看法。我们就继续观察，看一下它有没有机会形成这个 higher high， 呀，形成一个上升趋势的这个形态，过后呢再去挑战这个主力。OK， 谢谢大家。